啥？精英突击凭证一出了，这可是个好东西啊！零成本进苏尔南，哪怕你不会打架，带上洗甲天赋会开枪就可以了。咱们的目标是刷 BOSS， 这苏尔南冲突地皮上的 BOSS 有很大概率掉苏尔南钻，一张精英突击凭证换几克苏尔南钻，那简直是血赚。赛季也快结束了，要辐射区的变卖物也没用，主要是我打不过4个，所以没用。哎呦我去，第一个 BOSS 就爆金了，但是没有苏尔南钻，刷一个 BOSS 不够，蓝海湾还有个折耳根呢，可惜了，有人正在刷，我这死腿跑不快，但也不能闲着呀，地皮也是可以出好东西的，加密塞满了，想退就退，反正我是零成本。这地皮上的 BOSS 基本上只能刷一个，不过地皮的箱子也可以刮出苏尔南钻。看着这局爆率挺高的，本来还想刮一会儿，结果这蓝海湾两边的山上各有一队，把我夹成汉堡了。我可不想变成20万的黄金狗牌，直接回大厅，装备全给我干没了。这便捷医疗加密隔层的背包带出来了，还有个微鉴定呢。不是，哎呦我去，107分的金色珍宝，哇，这爆率也太高了，又想骗我接着打苏尔南，你这狡猾的系统我才不上当呢，直接下播。